其实我这是算我第102本书，之所以会写它，其实我摆了30年，所以 我一直认为写剧本不是一个关起门来自己想象的东西。其实每个人都会讲故事，每个人都会编剧，所以我就从这个念头开始想说，我用比较浅显易懂的我个人的经验 写在里面的第一个 part。 那每一个故事它都代表一个人生嘛，那你看电影每天看一部就是别人的一生，对，就你会有很多人生。其实我这是算我第102本书，之所以会写它，其实我摆了30年，30年前我就从一个电影公司离开，然后做了8年的电影，然后那个电影经验是非常特别，从企划到写剧本，到找导演，到找演员，到拍完，到戏院上片，都是我在管。所以 我一直认为写剧本不是一个关起门来自己想象的东西。可是我又有另外一个想法是，其实每个人都会讲故事，每个人都会编剧，所以我就从这个念头开始想说，我用比较浅显易懂的我个人的经验 写在里面的第一个 part， 就第一个章，就是我写我怎么样从不会写剧本到进入剧本，到遇到什么导演，然后写了什么剧本，大概写了30个电影剧本。那事实上我的背景是四大生物系，完全没有过创作跟电影经验。我很想跟人家讲说，每个人都可以从通过这样的经验自己学。那第二个部分是更有趣，是我讲了6个科学方法，就是大概没有人试着用科学的方法来讲剧本，因为我一直不觉得剧本是一个 ABC 可以教的，我只有用一个慢慢切进去我的经验中，让那个想要学写剧本的人看完这个书以后，大致上懂什么叫做剧本，就是类型啊，就是 我自己刚刚讲过，我的背景完全不是电影，可是我很奇怪，就是接触电影的时候刚好遇到非常多很好的导演，我就跟他们学到一个，就是类型本身不太能够约束你的内容，就是我是鬼片，我是侦探片，我是文艺片，不能够用类型来规，就是约束你的内容。所以对我来讲，我要写我不熟悉的东西的时候，我就必须先做田野调查。那我这本书里有讲解我这个东西我们不熟，我怎么去田野调查，然后怎么把田野调查的内容拿来写。所以我一直觉得我很想在传达，就是其实写剧本听起来是一个只是为电影服务，可它还有另外一个意义，就是人生剧本自己写啊，人生的剧本自己写。你只要看了这本书之后，你会慢慢想，哎，那我人生也可以自己编剧啊，就是它就更广义了，不是说只是写个电影剧本这样。然后我就讲这个地方它怎么编的，那每一个故事它都代表一个人生嘛。电影其实对人类最大贡献就是一个人只能活一辈子嘛，那你看电影每天看一部就是别人的一生，对，就你会有很多人生。